大家好，欢迎观看读书片刻。给女友洗内裤的时候，发现上面有个洞，被烟头烫出来的洞。可我已经戒烟1年多了，内裤的蕾丝边上有个小小的洞，不仔细看还真发现不了。5年烟龄的我一眼就认出，这一圈焦黄的轮廓，绝对是烟头才会烫出来的。我心里咯噔一下，我早就戒烟了，女友更不会抽烟。谁能给我解释解释这是个什么情况？我处在卫生间，拎着内裤，忍不住开始胡思乱想，越想越不对劲，越想脸越绿。这时候，女友给我发来一条微信：“老公，我今晚又要加班了，你先睡吧。”陈倩的工作是我托人给找的，在一家私企做人事助理，图的就是个清闲。可她最近频频加班，每晚回来都快10点了。我本来没多想，以为她是真忙，但是现在有问题，绝对特么的有问题。我压抑着怒火给她回复：“几点下班？我去接你。”“哎呀，不用了，老公。你知道的，年底了我们特别忙，我这边还不知道几点结束呢。”我当即换衣服出门，开车直奔陈倩公司。她公司灯亮着，站在门口能听到里头隐约有人说话。难道真的是在加班？我没有贸然进去，掏出手机给陈倩打了个电话：“你一个人回家我不放心，我到你公司楼下等你吧。”“我不是跟你说不用了吗？”“没事的，宝宝，我已经到你公司楼下了。”电话那头的陈倩声音明显不对了，多了几分慌乱。“啊，不是，你还真来了呀？你来干什么呀？”“我干什么？我当然是为了看你在干什么。”我没再跟他多说，挂了电话以后就躲进了楼梯间。没几分钟，陈倩出来了，身后还跟着一个穿商务装的男人。2个人走到电梯口就搂在了一起，2个人依依不舍地吻别。男人一边亲，一边手还不老实地在陈倩身上乱摸。猜到是一回事，亲眼所见是另一回事。怒火烧得我理智全无，血涌上头，我当即就想出去掐死这对狗男女。这时候我听到男的在笑：“你那个男朋友对你真上心啊，别提他了，跟个狗皮膏药似的，真扫兴。”陈倩的话像一盆冷水浇在我头上，也暂时让我按捺住了立刻出去的冲动。男的继续说骚话：“要不你让他就在楼下等你，咱们继续。”“想什么呢？他随时可能就上来了。上次他给你打电话，我们不就试过一次吗？怕什么？哎呀，你好坏，讨厌死了啦！卧槽，原来我早就是他们play的一环了。想弄死他们的心更强烈了。”这时候男人正脸露出来了，原来是他。陈倩之前在朋友圈发过公司团建的照片，所以我有印象。这男的是公司副总，叫高展鹏，长得倒是一副人模狗样，但是明知道女下属有对象，竟然还能干出这种不要脸的事情，妥妥的人渣一个。而且听他说话的意思，显然很享受愚弄我的快感，把我当蠢猪一样。我突然不想跟他们当面撕破脸了，窗户纸捅破，大不了吵一架或者打一架，然后我跟陈倩分手，那也太便宜他俩了。陈倩进电梯前，我偷偷拍下了2个人拉手的照片。我是走楼梯下来的，陈倩已经等在车旁边了。我装作什么都不知道，我以为你还要好久呢，就去1楼上了个厕所。可能突然被我坏了好事，所以不开心吧。陈倩不着痕迹地翻了个白眼，嗔道：“
提前结束了呗，快点开门吧，我都快冻死了。一路上他都假装很累的样子，闭目养神。正好，我也不想跟他多说，否则我怕我一开口，就忍不住会质问他为什么要这么对我。晚上我趁他睡觉，偷看了他的手机，越看越生气。陈倩竟然跟高展鹏已经勾搭了几个月了。他6月份进的这家公司，8月份就跟高展鹏暧昧上了。前段时间2个人终于突破了最后一步，借着加班的由头，公然在公司里偷情。而就在他们这对狗男女颠鸾倒凤的时候，我像个傻逼一样在家里给陈倩做饭洗衣服，担心她工作太累，怕她回来路上不安全，畅想着跟她结婚以后的生活。她在微信里跟高展鹏是这么说我的：我长得漂亮，他舔我不是应该的吗？他好拿捏呗，从来不会怀疑我，也舍得给我花钱。结不结婚那还不一定呢，而且我爸妈总想让我找个更有钱的。他还说，你家那个黄脸婆有什么好的，又老又无趣，你跟他离了呗，你离婚我就分手。我不敢相信这是枕边人说出来的话，可洋洋洒洒上千条聊天记录，每一句都像鞭子一样抽在我身上。陈倩说得对，在今天以前，我从来不会怀疑他，不会追问他的行程，不会去看他手机，所以他才放心大胆的没有删掉聊天记录吧。我看着身旁熟睡的人，突然觉得他真脏，脏得让我恶心。第二天早晨，陈倩化妆的时候，手机响了，她很自然地接起来，正色道：喂，高总，有什么事吗？好的，我今天尽量早点到，跟您核对。我问他，公司有事？对呀，领导催我快点去呢。没办法，年底了事情多，今天估计还得加班。我看着他涂得艳丽的唇和紧身包臀裙，假装关心道：要不我再托人给你换一个工作吧，我可舍不得让你这么累。不要！陈倩高声叫起来。随即她意识到自己反应有些过度，尴尬地笑道：我是说，我觉得这没什么，我还年轻，奋斗奋斗也是应该的。而且这个工作你已经花了人情了，我也得为你考虑不是？他出门的时候要来亲我，一想到他昨晚就是用这张嘴跟那个渣男吻得难分难舍，我胃里一阵翻涌，赶紧假装找东西躲开了。陈倩和高展鹏约好了的，打电话的时候如果我在场，就称呼他为高总；如果我不在，什么darling、宝贝、老公都叫。陈倩甚至还在微信里叫他爸爸，可想而知2个人私下得多放荡。高展鹏显然是故意挑早晨这个时间打电话的，可能当我的面调情犯贱，真的让他们觉得很刺激。妈的，既然这么喜欢玩，那老子就跟你们奉陪到底。我去查了高展鹏的底细，原来这货不但有老婆，孩子都2个了。他老婆生了孩子以后，就辞职在家，专心相夫教子。他爸妈都是退休的大学老师，跟他们住在同一个小区，帮忙带孩子。我花钱雇人跟了他一段时间，又发现了高展鹏的一个秘密，这厮竟然还跟自己的已婚前女友藕断丝连。2个人每次见面就直奔酒店。好家伙，我直呼好家伙，家里红旗不倒，外面彩旗飘飘啊。在外人看来，高展鹏可能就是那种家庭美满、事业有成的人生赢家。结果呢？驴粪蛋子外面光，什么狗东西？不过高展鹏身上屎越多，对我越有利。
我把各种证据都收集起来，又费了点功夫，把他和他家里人、他前女友、前女友老公的联系方式都查了出来。只能说大数据时代，任何人都没有隐私。这天陈倩又骗我说要加班，我一脸冷漠地回复她：好的，别忘了吃饭，否则饿坏了我会心疼。老公你也是，乖乖吃饭哦。晚上我把车开到他们公司外边，用早就准备好的新手机号，给高展鹏老婆发了条短信：你老公是不是总说加班？你最好注意点，别傻傻的蒙在鼓里。有些人吃回头草吃得不要太开心。那边几乎是立刻给我回过来电话，我挂了。他只好发短信：你是谁？这话什么意思？他有个谈了很久的前女友吧？我言尽于此，他老婆再怎么问我都不回复了。对一个所有心力都在家庭上的女人来说，勾起她对自己老公的一点点疑心就足够了。我安心等在车里，果然没一会儿，高展鹏下楼了。他神情紧张，一边往停车场跑，一边握着电话，急着解释什么。我乐了，这狗比仓皇而逃的样子真的很可笑。陈倩一副便秘的表情跟在后头，看到他也出来，我一脚油门撤了。高展鹏老婆虽然只是个家庭主妇，但人可不是省油的灯。他父母在本地开公司做生意，上头还有2个亲哥哥，可以说是从小被娇惯长大。听说性格挺泼辣厉害的。高展鹏本就跟前女友不清不楚，被我这么一告密，他老婆真要查起来还真不好说。所以这逼这段时间着实低调了起来，不但每天下班按时回家，也不在半夜跟陈倩微信里聊骚，这可把陈倩气坏了。陈倩像所有想上位的小三一样，对原配很看不上。她给高展鹏发微信，被那个母老虎管着有什么好的？又老又凶悍，难道我不比他好？啊呸，真是天真。高展鹏这种已婚男人，尤其各方面都过得挺如意，要的就是老婆孩子家庭稳固，外头勾3搭4玩的尽兴。家是家，玩是玩，分得很清楚。不过话虽然这么说，我可是要助力他一把的，不然游戏还怎么进行下去呢？为了刺激陈倩，这段时间我对她态度也来了个180度大转弯。吵架了，闹矛盾了，我都不再让步，经常把她气得脸红脖子粗。周洋，你吼我，居然敢吼我！吼你那都是轻的，正常来说我特么该扇你。你从前对我的好都是假的。果然，男人都是贱东西，得到了就不会珍惜。我不珍惜。你骂我的时候，也不想想自己配不配被人珍惜。我任他发癫，哄都懒得哄一句。我两手一摊，随你怎么想喽。陈倩被我这么一激，报复心更重。半夜趁我睡着，疯狂给高展鹏发消息，甚至还威胁他，如果还敢晾着他，不理他，那他就豁出去，直接当面去找他老婆。这话可吓到高展鹏了。而且高展鹏被老婆严管了一阵子，确实也憋得慌。于是2个人想了个招，出差。陈倩一进门就直奔卧室收拾衣服，那雀跃的表情藏都藏不住。老公，我们公司临时安排了人力资源的培训，我明天要去外地出差。啊？几天呀？就2天。我假意问他，宝宝，你是不是忘了，明天是周6，我们说好跟你爸妈一起吃饭的呀？陈倩忙着在一堆YouTube 服里挑选，头都不抬。
一顿饭什么时候吃不行啊？这培训的机会错过了，可就没有了。我冷笑，正愁没机会呢。他和那个奸夫是够狡猾的，为了私会煞费苦心。奸夫怕自己老婆问到公司来，真的给自己安排了一个出差，但是周五走，周六就会回来。陈倩呢，骗我说出差，其实就是打算周末2天都跟奸夫在酒店鬼混。我在他手机短信里翻到了酒店的预订信息。高展鹏现在一举一动都被老婆盯着，所以连开房都得陈倩亲自操作了。他不知道什么时候买了一套超级性感的情趣内衣，偷偷塞进了行李箱。这内衣甚至都没穿给我看过。第2天，陈倩不让我送她去高铁站，我没有坚持。她嘴里说着舍不得我，其实心早跑了，巴不得快点去见情人。她走后，我也没闲着，买了几样礼物，先去了陈倩爸妈家。他家距离本市不到2小时的车程，爸妈都没什么正经工作，家里还有个没工作成天只知道打游戏的弟弟。叔叔，阿姨，我今天来找你们，倩倩还不知道，其实我打算跟倩倩求婚。他妈跟他爸对视一眼，笑得不太热络。小周，你跟倩倩谈了1年多，也是该谈婚论嫁了，但是结婚可不是小事。我赶紧道，我知道，结婚要2家人坐在一起好好商量才行。您放心，倩倩是个好女孩，我们家一定会给出足够的诚意来娶她。他把眼神在我拿来的礼物上转了一圈。我们做父母的也不图别的，就希望女儿能找个明理的婆家，看重她，对她好。说的是不错，怎么叫明理？怎么叫看重？不就是看男方能给得了多少彩礼吗？陈倩爸妈不止一次问他，结婚的时候我家到底能出多少彩礼？我早打听过了，陈倩他家这边一般彩礼水平也就是6.6万、8.8万，不算过分。可仅仅是这样的话，他爸妈也不会在这跟我绕弯子了。我笑了笑，叔叔，您说的都对。您和阿姨放心，我家的彩礼肯定比别人家给的多，保证让倩倩不输给别人。听了我模棱两可的话，他爸轻咳一声。他妈会意，小周，我女儿是本科毕业，人又漂亮。你还不知道吧？就算我说倩倩已经有男朋友了，可 TUTU 是上我家来想给倩倩说亲的媒人，那是一个接一个。隔壁邻居上个月嫁女儿，条件跟倩倩比差远了，男方还给了20万彩礼呢。我缓缓道：“阿姨，彩礼我家出50万。”多少？50万？50万？他妈惊得差点跳起来。他爸水喝了一半，还没来得及咽下去，呛得连连咳嗽。小周，你说的是真的？你爸妈也是这个意思？我压下眼里的嘲讽。我跟我爸妈都商量过了，他们都赞同。我给老两口看了下我伪造的聊天记录，他妈瞬间喜上眉梢，看我这脑子，小周来了半天都忘了倒杯茶。我拦住他：“阿姨，我还没说完呢。还有，我现在住的那套房子，是我爸妈全款给我买的，回头我也会加上倩倩的名字。倩倩嫁给了我，我就要给足她安全感。”这话一出，2个人高兴的都不知道要说什么了。你还愣着干什么？快去给小周洗水果呀！我听到卧室里传来打游戏的声音，我知道那是陈倩她那个不成器的弟弟陈勇。叔叔阿姨，我寻思陈勇总在家待着也不是个事儿。他爸摇头，这臭小子，给他找的工作一个都看不上。
轻松地说钱少，钱多的嫌累，天天在家气我们。我朋友开了个公司，缺个司机，每个月就开车接送下客户，工资小1万呢。要不我帮陈勇问问，这活轻松，赚的又多，时间还自由，你们看怎么样？他爸妈一听，激动地握紧我手不放。真的呀，小周，这事儿要是办成了，你可帮我们家解决了大问题呀。他妈更别提了，音量提高了8度。我早就跟他爸说，小周不会错的，把倩倩交给他，绝对没问题。真是个靠谱的好孩子。呵呵，你们给陈倩打电话叫她回来相亲的时候，好像不是这么说的吧？无所吊位，人生如戏，全靠演技。然后陈倩爸妈强烈要求我留下吃完饭，我婉拒了。今天行程非常紧，我还要去办正事儿呢。到达陈倩订的那家酒店的时候，是晚上10点。我安排的人一大早就在这酒店守株待兔。陈倩下午入住以后，他就把房间号发给了我，8402。这个房间号我又发给了另一个人。兄弟，我只能帮你这么多了。半个小时后，一个戴眼镜的男人带着一个壮汉进了酒店。我躲在楼梯口看着，眼镜男冒充服务生送东西，敲开了8402的房门。门开后，壮汉一脚就踹上去了。紧接着，陈倩惊恐的尖叫声响了起来。这时候还不算太晚，很多人都没睡，跑出来看热闹。我混在人群里，偷偷录像。高展鹏和陈倩衣衫不整，满脸惊慌。壮汉本就魁梧，很轻松就制住了高展鹏。眼镜男手里突然出现一根棒球棍，狗东西，敢给老子戴绿帽，老子今天不弄死你不算完。棒球棍狠狠抽在高展鹏肚子上，壮汉则一脚踢在高展鹏下面。高展鹏惨叫一声，捂着裆部倒了下去。疼，听着都疼，爽，看着就爽。外头都是看热闹的，没人敢进去阻止。再说，现在的吃瓜群众都自己会脑补，这种谁看都会觉得是捉奸在床的戏码，巴不得多看一会热闹。高展鹏被揍得鼻血狂飙，陈倩躲在角落大叫，慌里慌张地把浴巾往身上裹。他眼看着高展鹏被人打倒在地，像只虾米一样蜷缩着不动弹，颤抖着声音威胁：“你们是谁呀？再打人，我报警了呀！”眼镜男笑了：“你报啊，警察来了，我就说这个男的在酒店招嫖。”陈倩一听自己被人骂成了鸡，气得眼眶通红：“去你妈的！你才是鸡！你全家都是鸡！你不是鸡是什么？这男的自己有老婆有孩子，你是他老婆吗？你是吗？你要是的话，你就报警啊！”眼镜男对的陈倩无话可说。高展鹏趴在地上，听到报警2个字急了，赶紧出声阻止：“别，不能报警！”围观群众越听越兴奋，齐齐低声哦了起来。不敢报警，果真是偷人啊！陈倩又羞又恼，偏偏身上没穿衣服，只能缩在角落里，胡乱把床单被子拉过来，把自己盖起来。这男的不是别人，正是高展鹏前女友的老公，一个跟我同命相连的男人。我昨天就把高展鹏跟前女友在酒店的照片发给了他，然后我说，他如果想出气的话，我可以帮他，只要他不下死手，保证高展鹏不敢报警。所以就有了现在这一幕。高展鹏肯定不想这事被闹大，否则他骗老婆说出差的事就瞒不住了。
连带着他出轨2个女人的事儿，足以让他身败名裂，家里鸡犬不宁。眼镜男打够了，捏着高展鹏下巴，勒令他保证不再联系前女友，才放过他。高展鹏跪着求饶的模样，真特么解气。周日上午，陈倩就拖着行李箱，一脸疲惫地回家了，脖子上多一片红痕，特别醒目。宝宝，这么快就回来了？怎么没跟我说？我去接你啊！我装作什么都不知道的样子。陈倩撒起谎来面不改色，培训压在1天就结束了，最重要的是人家想你了呗，所以就赶回来了。啧，渣女的嘴，骗人的鬼。我狐疑地看向她脖子，你这里怎么了？过敏了吗？跟同事去刮痧，结果搞成这个样子，我也郁闷死了，早知道不去了。刮痧，亏他想得出来。我昨晚就注意到了，高展鹏在陈倩脖子上种了草莓。我本来还挺好奇，陈倩回来以后会怎么跟我狡辩，没想到他居然去做了个刮痧来掩盖。陈倩跟我说了几句话，就借口要去洗澡，拿着手机躲进了卫生间。其实是去关心他情夫的伤势去了。我还是忍耐着没戳穿。2个人精心策划的私会横遭变故，高展鹏被打怕了，又成了王八，缩进了他的龟壳。他在公司见了陈倩，绝不敢多嘴一句，生怕被有心人发现。毕竟他现在还不知道，他跟前女友的事到底是谁给告密的。高展鹏甚至还哄着陈倩把手机里的聊天记录都删了，幸好我早都备份了出来。陈倩因为高展鹏再一次退缩的态度，又不爽了。自以为成功拿下的男人，转头又回归了家庭，哪个小三能甘心？我跟陈倩聊天的时候，故意说起高展鹏跟他老婆。宝宝，我今天在路上好像看到你们那个副总了，搂着他老婆，特别温柔体贴，真是个好老公。我就往死里夸高展鹏老婆，夸他人没有气质，夸高展鹏对老婆照顾有加，是个好老公。陈倩气得嘴角直抽抽，偏偏不能在我面前露出什么马脚。她不停地在微信里逼问高展鹏，你到底要我等到什么时候？我不想再偷偷摸摸了。捉奸大戏后没几天，陈倩公司的年会就快到了。年会定在一家5星级酒店，她还有一个个人独唱的表演。我自告奋勇帮她搞定演唱时的舞台背景视频。年会前1天，我给陈倩爸妈打电话，叔叔阿姨，我打算明天跟倩倩求婚，你们可不可以一起来做个见证啊？行啊，没问题。我想给她个惊喜，所以你们可千万不要说漏嘴。哈哈哈，那是肯定的。对了，小周，陈勇工作那事，我忙糊涂了，忘了跟你们说了。我朋友说看在我的面子上，答应了。毕竟陈勇是我未来的小舅子，那不跟亲弟弟一样吗？哎呀，小周啊，还得是你。改天我们带着陈勇这小子去谢你。陈倩爸妈对我千恩万谢，我说都自家人，那不是应该的吗？从头到尾我只强调一个点，我和陈倩都要结婚了，所以帮助陈勇理所应当。也就是说，如果我跟陈倩没能结婚，那他弟弟跟我可就没有1毛钱的关系。陈倩爸妈沉浸在天大的喜悦里，恨不得我跟陈倩立刻结婚。我甚至听说，这段时间他爸妈都带着他弟开始看房了。乐吧，现在多开心，知道真相的时候就有多失望。这一切都是你们的宝贝女儿害的。
第二天，陈倩特意早起做了2个小时的妆造，然后带着她那身昂贵的礼服战袍出发了。我不用问，都知道她在想什么。她公司的年会，高层领导都会带家属出席，陈倩这是卯足了劲，要在高展鹏面前跟他老婆一较高下。我把陈倩送到了酒店，然后也偷偷溜了进去。酒店大堂足够大，我躲在最偏僻的角落，假装打电话。服务员都以为我也是这公司的人，没有人对我多问什么。年会正式开始以后，老板和副总们挨个上台发言。轮到高展鹏的时候，我给他老婆发了条短信：高总这么优秀的男人，值得更好的女人。感情没了就是没了，强扭的瓜你觉得会甜吗？他搂着我说你是个泼辣又无趣的黄脸婆的时候，我真觉得你很可悲。今天有我的表演，希望你睁大眼睛好好看看，是你跟他配，还是我更配？高展鹏老婆本来开开心心举着手机录像呢，收到短信后脸迅速垮了。对不起了。但是我可没有无中生有，这些话就是高展鹏跟陈倩在微信里说过的原话，而且这也的确就是陈倩现在的想法。高展鹏下台后，似乎察觉到老婆情绪不高，问了几句，他老婆冷着一张脸什么都没说，只是全程死死盯着每一个上台表演的年轻女孩。这时候我电话响了，是陈倩爸妈。对，叔叔你们直接进来就好了，我就在大堂门口。跟陈倩爸妈一起的还有陈勇。陈勇知道我帮他找了份清闲又高薪的工作，见了我笑得异常灿烂，姐夫长姐夫短的叫我，这可是从来没有过的。这小子打心眼里就没尊重过我，否则我上次去他家，他不会从头到尾不出来打个招呼。我回了他一个假笑。倩倩的表演快就开始了，结束后我会马上上台求婚，他们公司的人都会配合的。终于轮到了陈倩表演。她上场的时候，舞台灯光瞬间变得浪漫又温柔，配上她精致的妆容和露出锁骨的一字肩礼服，整个人显得梦幻又高级。现场先是一阵惊艳的抽泣声，随即众人欢呼声、掌声不断。陈倩看向坐在最前排那桌的高展鹏，眼神中满是挑衅，好像在说：看见了吧，我年轻又漂亮，你身边那个老女人比得上吗？我双手抱胸，内心兴奋到不行。这一刻终于来了。大屏幕开始播放视频，一阵前奏过后，优美的伴奏声响起。陈倩拿起话筒，缓缓开口，很快沉浸在了她的表演中，却没发现底下的人齐齐变了脸色。是的， MV 被我换了，我保留了音乐伴奏，但把画面换成了她跟高展鹏开房的那段视频。只穿个大裤衩的男人被人打得直不起身，同样衣衫不整的女人惊慌乱叫。这第一现场拍到的捉奸场面，配着酒店的 LED 巨屏，别提有多震撼了。陈倩爸妈站在我身边，目瞪口呆。陈勇率先开口：妈，这不是我姐吗？她竟然跟别人去开房了。别胡说。他妈赶紧出声打断他，随后紧张地看着我：小周，这个人肯定不是倩倩。我自己的女儿，我不会看错的，绝对不是。陈勇虎了吧唧的兀自犟嘴：那怎么不是？后半截话被他爸一个眼神制止了。我听不进去，全程懵逼加震惊。当然了，我装的。小周，他爸声音都有几分发颤，这里头肯定有什么误会。再看高展鹏，
这厮居然还能坐得住，嘴巴半张，盯着大屏幕，眼珠子都快掉出来了。陈倩在台上看到高展鹏这副样子，估计还以为是对方被他给迷得神魂颠倒，神情愈发得意。第一排的老板和所有领导们脸色都像吞了苍蝇一样难看，后排有些人发出了猥琐的嘘声。陈倩唱着唱着，察觉到不对劲，底下的人好像都不是在看她，而是她的身后。她缓缓转身，此时镜头刚好对到她披头散发的样子。陈倩当场愣住了，手里的话筒掉在了地上，发出刺耳的响声。我痛心疾首，叔叔，现在你还能说那不是陈倩吗？他爸妈无言以对，羞得恨不得钻地底下去。此时全场人目光都集中在陈倩和高展鹏两个人身上。哦，还有高展鹏他老婆。高展鹏像只摇尾乞怜的狗，就差跪在他老婆面前了。老婆，不是这样的，你听我解释。他老婆暂时还比较平静，语气中甚至听不出有多生气。这就是你跟我保证的，绝对不会乱来。但是哪个女人看到老公出轨开房的视频能不生气呀？暴风雨前的宁静罢了。老婆，咱们先回家，回家我跟你解释行吗？一个前女友还不够，现在又勾搭上了公司的狐狸精，怪不得你天天说要加班呢。老婆，我真的没有对不起你。高展鹏这种死到临头还敢狡辩的态度，终于惹怒了他老婆。他猛地拍桌，中气十足地指着高展鹏鼻子骂：去你妈的，你再给我胡咧咧试试。老娘先收拾那个狐狸精，然后再收拾你。好哇好哇，原配的气势终于亮出来了。就该这样。要不是身旁还站着陈倩爸妈，我肯定得叫好。高层领导的桌子距离舞台最近，高展鹏老婆3两步就冲到了台上。陈倩吓得连连后退，却被一把薅住了头发。试问哪个原配见了小三不想他死？更何况在高展鹏老婆看来，这段视频说不定就是陈倩自导自演，故意在表演的时候放出来刺激他。他对着陈倩的脸蛋狠狠挥拳。是的，挥拳。一般女人打架都是抽耳光，这娘们是真厉害呀，出拳如风。我怀疑她练过拳击。贱人，当小三很得意是吗？唱个歌也要对着男人发骚，以为我看不见啊？敢勾引我老公，老娘弄死你，你信不信？陈倩痛得大叫，只能用胳膊挡在面前，毫无招架之力。冲上台拉架的，底下叫喊的，录像的，吃瓜看戏的，乱作一团。众人好不容易拉开了2个人，陈倩已经被打成了猪头。他妈在丢人，这时候也不得不过去护着女儿。大概是被揍得太惨，加上恼羞成怒吧，陈倩彻底没了理智，红着眼对着人家正是歇斯底里地喊：行啊，那咱们今天就把话说清楚。他已经不爱你了，知道吗？不爱了，你俩迟早得离。你不过就是给他生了2个孩子，你以为自己有什么呀？展鹏说你就是个……啪！陈倩重重摔在地上，所有人都愣住了。高展鹏竟然扇了陈倩一个大逼斗，他指着陈倩骂：臭婊子，从入职开始就骚扰我，还把我骗去酒店。我告诉你，我这辈子最爱的就是我老婆，你以为你是个什么东西，也配跟我老婆比？高展鹏眼神狠毒，简直像要杀人一样。我警告你，你再这样破坏我的家庭，我宁愿没了这份工作，我也不会让你
还有你全家好过。陈倩惊呆了，她不可置信地看着自己的情夫，嘴张合了几次，都说不出一个字来。要知道，就在上台前，2个人还眉来眼去，暗送秋波呢。可陈倩没想到，真跟人家老婆对上了。他在高展鹏眼里连屁都不是。高展鹏最后那话根本就是在威胁他。渣男转头苦苦哀求他老婆：“老婆，咱们先回家好吗？我求求你了，好不好？哎呦，好不容易做的局，我能放他走？”看了半天戏，终于轮到我出场了。我酝酿了下情绪，抱着早就准备好的捧花跑到台上。我草泥马！我用尽全力，一拳头砸向高展鹏。这一拳我憋了很久了，他根本没防备，踉跄了几下倒在了地上。他嘴里吐出一口血来，连带着的还有一颗门牙。我到陈倩公司接过他很多次，所以他们公司不少人都认识我。我这一拳打得天经地义。我伤心欲绝地看向陈倩，本来今天我要跟你求婚的，可没想到你居然骗了我这么久。这个有妇之夫，他到底有什么好的？你说，你说呀！我半真半假的怒吼，陈倩心虚又害怕，吓得直接哭了出来，头发乱了，妆花了，脸肿着，可真丑啊！我把捧花狠狠砸到他身上，扔下一句话走了：“陈倩，咱俩分手了。”走出去后，我终于长出了一口气。这么多天的忍耐，终于让我发泄出来了，浑身舒爽。高展鹏和陈倩接下来要面对什么，那都是他们咎由自取。哦，我要做的事还差最后一件呢。我把之前搜集到的所有东西通通打包，有高展鹏和前女友的开房证据，有高展鹏和陈倩的开房证据，有2个人几个月以来的上千条微信聊骚记录，甚至包括假出差、完整版的捉奸视频。高展鹏老婆一份，他爸妈一份。公司所有人人手一份，邮箱都是在陈倩平板里的工作邮箱里拷贝来的，主打一个受害家属和吃瓜群众雨露均沾。他老婆会不会跟高展鹏离婚，我管不着，但是我要这狗东西身败名裂。没想到终日在网上吃瓜，有一天我竟然也因为被绿做起了 PPT。弄完这些，我美美的睡了一觉。第2天一大早，陈倩被他爸妈强行扭送到我这里，但是我没让他们进门。他爸妈居然还想着替他求情。小周啊，你跟倩倩谈了那么久，你们2个人是有感情的，千万不能冲动啊！我全程冷漠脸。阿姨，既然你们来了，那咱们正好把话说清楚。本以为咱们能成为一家人，互相扶持，我多一对父母，多一个弟弟。但现在，反正我跟陈倩呢，肯定是不可能了。小周，你冷静下，你再想想好吗？陈倩已经得到了教训了，你要实在不解气，她任凭你打骂，只要你出气了就行。陈倩不满地大喊：“爸！”我看着陈倩脸比昨天肿得还高，眼睛也是哭得又红又肿，没有一丝同情。叔叔，您不必费心了。您也是男人，换做您是我，您觉得能忍吗？陈倩的东西我已经收拾好了，你们正好都拿回去吧。我这里不是垃圾站，不是什么垃圾货色都收的。我话说得很不好听。陈倩身子一抖，随即怒视我。我一个眼神都懒得给她。怎么，老子哪句话说的不对吗？我把收拾好的行李箱扔出门外，然后二话不说直接关门。
陈倩他爸眼见已经无可挽回了，站我家门外就开始痛骂陈倩：“没出息的东西！你看看你这弄的是什么事？我跟你妈为了你的婚事操碎了心，结果你呢？自己的工作没了，还让我跟你妈陪着你丢人。还有你弟，你弟的工作跟房子全被你个没脸的东西折腾没了。50万彩礼呀！人周阳还愿意房子加你名字，你上哪儿再去找这样的人？你说现在咋弄？咋弄？”陈倩大叫：“你们要给儿子买房子，跟我有什么关系？天天让我找个有钱的，不就是为了吸我的血去养他吗？现在来装什么慈父慈母？反了你了，敢跟你老子这么说话？啊！”大骂声、哭喊声不绝于耳。他爸：“别打了，别打了，一会儿让人看见了。有什么回家再说。你给老子滚！老子没有你这种女儿。”我看着门外的监控，笑出了声。当初我去给陈倩爸妈画饼，要的不就是这一刻吗？饼有多大，他们就有多怨恨自己的女儿。高展鹏那边也没好到哪儿，他一边要应付老婆，一边还想舔着脸继续留在公司。但是公司里走哪儿都被人指点议论，他实在待不下去，自己卷铺盖滚蛋了。他老婆直接跟他提了离婚，要求他净身出户，2个孩子归老婆，高展鹏每个月还要支付一笔不小的抚养费。高展鹏苦求无果后，原本不同意净身出户，宁愿打官司都要争家产，结果被他爸妈打了个半死。他爸妈退休前是大学教授，为人正派，自己儿子做出这种天怒人怨的事，也不护短，痛快地同意了儿媳妇的要求。老2口只求以后还能经常见见孙子。这个档口，陈倩的骚操作来了。陈倩爸妈本来以为用我家给的50万彩礼，再加上他家的积蓄，给儿子买房付个首付没问题，房贷呢，陈勇用自己的工资就行了。所以急吼吼地去看了房，还付了定金。谁料我跟陈倩分了手，所有的计划全部泡汤。但是房子那头不买的话，10万定金就打水漂了，他们只好到处借，才凑齐了首付。一家子里，陈倩铁了心要上位，他爸妈决心为儿子房子努力，都不要脸了，竟然想出了让陈倩假装怀孕的馊主意。高展鹏对陈倩避而不见，陈倩居然就拿着孕检单找到他爸妈家去了。高展鹏他妈气晕过去了，他爸叫了救护车以后，直接报了警。在警察面前，陈倩哪儿还敢说谎，老老实实交代了自己根本没怀孕的事实。高展鹏本就因为老婆净身出户的事满肚子憋屈，知道这事儿以后，马上带人去了陈倩家，把家里砸了个稀巴烂。陈倩爸妈也气坏了，又报警。两边狗咬狗，简直就是一出精彩大戏，让我乐了好久。某天半夜，陈倩不知道哪根筋不对，居然打电话来骂我：“周阳，你牛什么呀？你敢那么对我说话？我就是绿了你了怎么样？我跟高展鹏还不止在酒店那一次呢，你个舔狗还不知道吧？”我云淡风轻地回他：“不就是加班吗？你跟高总的加班记录，还是我帮你群发工作邮箱的，为的就是让你们所有的同事都能知道你俩有多爱岗敬业。”电话那头的陈倩愣了，好半晌都没说话。她咬牙切齿：“周阳，是你。”没等她说完，我就挂了电话，然后拉黑了她。向来心高气傲，自以为把我这个舔狗玩弄于股掌之间的陈倩，
知道真相后，恐怕要生生吐出几口老血来。人见自有天收，天不收我收。